拜咱政府来准备好自己的现金，交换曹芳的性命。我点先收底啊，上无买。我咱政府一搞，钱无看，曹芳虽无命。卖假出这间房间，别家再来。这个无人会当救你啊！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你要对付，走你来，卖去看到了阮后生。哎呀，这青面女郎的规矩，先弄几只。大哥，少强见，来陈阿姨。我要等你离开前，见我的后生，我的痛苦较深。拄只饭店经理打电话给我，讲真正有一个为女儿转来的人，要带咱饭店。既然迄个竞争对手带伫大业饭店，安尼就简单了。杜成啊，你哪在遮？我阁有代志要问，我无时间甲恁废话。杜成你，你是啥？你什么东西啊？给老板跪！拜咱政府来准备好自己的现金，交换曹芳的性命。我点先收底啊，上无买。我点政府一搞，钱无看，曹芳虽无命。既然你认为我是挂家的敌人，你阁私底下又要见面，我想应该不是单纯要找我呛声这么简单。这代理权谁提得到，还阁唔知影。啊，不过你若是跟我合作，我得扛到最后，咱两个是双赢。我一定要替我的朋友提到代理权，我挂家的人输甲真凄惨。曹芳叫命去啊，恐惊危险。我先来处理钱的代志，卖行出这间房间，别家再来。这个无人会当救你啊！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你要对付，走你来，卖去看到了阮后生。哎呀，这青面女郎的规矩，先弄几只。大哥，少强见，来陈阿姨。我要等你离开前，见我的后生，我的痛苦较深。你让我妈崩溃，我病死，嘛不要你给我乱两招。阿杰。就是因为我才会顶硬啊！我想到你两个后生的命了，我才会找你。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快啊！